实在太累了，因为他们选择在世界上最古老和最酷热的纳米布沙漠筑巢，这里白天的温度会飙升到60摄氏度，很少有捕食者愿意冒着酷热外出觅食，这就为鸵鸟蛋提供了安全的孵化条件。但这份安全却需要成年鸵鸟付出巨大的代价。它们的巢就住在滚烫的沙地上，几枚鸵鸟蛋静静躺在其中，阳光如同烈火般灼烧着大地，刚孵化出的雏鸟毫无抵御高温的能力，只能躲在父母的羽翼下面。而此时仍有部分蛋尚未破壳，在所有雏鸟蛋全部孵化前，这个家庭必须坚守在巢穴旁。鸵鸟夫妇轮流承担起守护的职责，当雌鸵鸟离开去寻找水源和食物时，雄鸵鸟便独自接过这份沉重的担子。它低下头，用喙不断晃动着尚未破壳的蛋，仿佛在唤醒沉睡中的生命，因为鸵鸟爸爸不愿遗漏任何一个孩子。沙漠的温度每小时都会升高5摄氏度，雄鸵鸟只能用羽毛保护刚孵化的幼鸟，但它始终保持着守护的姿态，一动不动。整整一天，雄鸵鸟都在烈日下坚守，饥饿与干渴不断侵袭，疲惫感如潮水般涌来，它的眼皮沉重的几乎要闭上，却始终强撑着不愿倒下。夜幕降临，纳米布沙漠陷入一片漆黑，凉爽的夜晚虽然缓解了白日的炎热，却也让危险悄然降临。夜晚是捕食者活跃的时刻，贪婪的目光在黑暗中搜寻着猎物。鸵鸟爸爸瞬间绷紧了神经，将雏鸟和未破壳的蛋紧紧护在身下，长长的脖子伸得笔直，警惕地观察着四周的动静。这一夜格外漫长，鸵鸟爸爸不敢有丝毫懈怠。他知道，只要守护好这些小生命，一切坚守都值得。黎明时分，天边泛起淡淡的鱼肚白，鸵鸟妈妈终于回来了。更让人惊喜的是，这个家庭又增加了3个新成员。他们好奇地探出小脑袋，打量着这个陌生的世界。但喜悦并未持续太久，太阳迅速升起，温度再次开始疯狂攀升，沙漠又恢复了往日的酷热。刚孵化的雏鸟体质娇弱，根本无法承受如此高温，生存面临着严峻的考验。然而巢穴中仍有几枚蛋尚未破壳，雄鸵鸟迟迟不愿离开，它执着地守护在旁，期待着更多新生命的降临。时间一分一秒的流逝，温度越来越高，此时的雄鸵鸟内心充满了挣扎，一边是尚未孵化的孩子，一边是急需转移到阴凉处的雏鸟。最终，为了保护已经孵化的雏鸟，雄鸵鸟不得不做出艰难的抉择。它带着不舍，与雌鸵鸟一起，带领着已经孵化的雏鸟向远方的绿洲走去。就在他们离开后不久，一声微弱的破壳声传来，有一只雏鸟用尽全力啄破蛋壳，但失去了父母的庇护，在这片酷热的沙漠中，它的生存机会变得十分渺茫。可它并没有放弃活下去的希望，它摇晃着瘦弱的身躯，艰难地站起身，隐隐约约看见父母离去的方向。它没有丝毫犹豫，踉踉跄跄地朝着父母的方向追去。它一边跑一边不断发出急切的呼唤。烈日炙烤着它幼小的身体，体力在快速流失，小鸵鸟的体力已经濒临极限，最终支撑不住，双腿一软，瘫倒在沙地上。它的头慢慢低下，嘴里的呼唤越来越微弱，这是它最后的生存希望。此时雄鸵鸟猛地转过头，它似乎听到了那熟悉而微弱的呼唤。而沙漠中，小鸵鸟已经彻底没有了动静。就在这生死关头，雄鸵鸟再也无法抑制内心的牵挂，它猛地转过身，朝着巢穴的方向而去，一边不断发出急切而响亮的呼唤。瘫倒在沙地上的小鸵鸟猛地睁开眼睛，眼中重新燃起希望的光芒，那是父亲的声音。他用尽最后一丝力气，挣扎着站起身，踉踉跄跄地朝着父亲的方向走去。终于，雄鸵鸟看到了那个小小的身影，他加快速度冲到小鸵鸟身边，他们终于团聚了。稍作休整后，雄鸵鸟带着小鸵鸟朝着雌鸵鸟和其他小鸵鸟的方向赶去。很快，他们便追上了大部队，他们的身影在沙漠中渐行渐远，构成了一幅温馨而感人的画面。